王一博这家伙真是好运气，富贵都砸到他身上，果然是个为国家出力的男人。巴黎奥运会的助威曲龙腾上线了，连外交部的赵立坚都来捧场给中国加油，转发的时候还加了龙腾巴黎为孟一博这八个字。大家知道这首歌可是我们年轻一代的王一博献唱的，真是让人无比自豪。原本以为这就结束了，没想到这首歌后面还有大用场，每当颁发奖牌的时候这首歌就会响起，为中国的运动员加油。毫无疑问，这首歌已经成为本届奥运会的一首热门歌曲了。哎呀，王一博真是轻松就赢了，这也是继亚运会后台铃电动车又一次见证奖牌诞生的时刻。巧的是台铃的代言人就是王一博，真是太巧了。大家都说红气养人，王一博凭借自己的热度让和他合作的人都实现了双赢，如今这份红也把他推上了国际舞台，这份荣誉是他自己取来的。王一博是我们年轻一代中的佼佼者，跨越了娱乐圈和体育圈，既有人气又有实力。在娱乐圈里他是头部艺人，还是个街舞舞者，热爱体育，成功推动了中国街舞的发展，让大家逐渐了解和认可这个小众运动，贡献了自己的流量和热度。王一博可真是起到了推动作用，三观正，气质佳，大家都特别喜欢他，跨圈出圈，性格谦逊低调，还能把流量转化为正能量，人气遍布全球。这样的王一博是年轻人的榜样，也是我们向全世界展示的国人风貌。王一博的实力真是顶尖，既能在大舞台上为国争光，又能走进深山老林为我们普及大千世界。作为野生救援大使，他可以跟着团队去深山里探寻珍稀动物穿山甲，亲身体验救援过程，分享自己的感受，呼吁大家关注和保护他们。说到体育圈，王一博虽然不是运动员，但他的身影随处可见，各种公开赛事的主题曲他都有参与，亚运会的火炬主题曲燃，巴黎奥运资格赛上海的主题曲跃动上海，再到巴黎奥运助威曲龙腾，一首接一首，真的是又红又专，多少人羡慕他。这种天选之子也得靠天时地利人和，并不是所有好事都能落到他头上，毕竟王一博从小就在街舞圈里，坚韧耐劳，热爱有态度，没有经历过王一博的辛苦别想复制他的路，如今他所拥有的一切都是他默默付出一步一步积累而来的。要知道王一博出道到现在已有十年了，他的青春在光鲜亮丽的娱乐圈中却开辟了一条独属于他自己的路。